来，我们的1号选手俊，比赛开始。像只小蜜蜂呀，飞在花丛中呀，飞呀。OK， 很好，很好。第一关赢了，可以只要拿2个黄豆。好，让 S 型非常的顺畅，高大的俊辉依然身手灵巧，并没有因为身高影响他的表现。 OK， 哇，很酷。好，放在筐里。和水果，我需要2个土豆，2个土豆，土豆在哪，2个辣椒，2个辣椒，1个葡萄，1个葡萄。OK， 好，小心然后背上去。放心。过桥啦！现在时间还有多久？还有1分半。太好了，太好了 OK， 来得及，来得及。放篮里头。绕3圈 OK 绕3圈。 1、2。好，小心哦，小心，慢慢。小心很重哦。这花样挺多啊，咱节目。小心点啊，最后一关了。敲，对，成功！过了。恭喜1号选手。我怀疑今天就是因为你来了才变得花样这么多，以前不这样。以前我花样挺们站多的。在我的手，好，小心，加油！手腕得找。可以。可以的，虽然速度没有前面2位选手快，但是呢，他也还是非常努力的去完成它。可以。我们前面的2位选手也非常贴心的在旁边守候，生怕菜受伤。哎 OK， 听清楚我。等一下，篮筐还没有。篮筐，哦，对，篮筐帮我拿回去。对 OK， 然后就要2个山竹，2个山竹，3个香蕉，2个橘子。哇，这是什么？ OK， ，Go。走3圈。好吗？挑这个，好，回来，慢慢的啊，慢慢的，不急了啊。有点注意腰，有点晕，小心啊！有点重。注意腰，注意腰。哦，这很重。会，还有20秒，加油！ Go。可以。 20秒。OK， 20秒。 3个都成功啦！耶，3号选手也成功在时间之内达标，恭喜！